孩子夜里咯吱咯吱的磨牙，那是不是缺钙？还是说孩子肚子里长了寄生虫，或者缺微量元素？到底该怎么解决？今天的一个视频给你讲清楚。先来说说磨牙就是缺钙，或者有蛔虫，或者缺乏微量元素吗？那我直接说结论嘛，其实没有任何强有力的证据能表明孩子的磨牙和缺钙、蛔虫之间有任何关联，所以呢，这些说法都不对。盲目的补钙或者吃驱虫药，反而可能造成不必要的麻烦。至于缺乏微量元素这个说法倒是有那么一点点的关联，研究表明维生素 D、镁、欧米伽3脂肪酸的缺乏确实可能通过增加压力敏感性和神经肌肉兴奋性，间接影响磨牙的发生。但这只是众多影响因素中的一环，而且是否需要补充，也要让医生来评估，绝不能自己随便补。那宝宝磨牙的真正原因到底是什么呢？其实儿童的磨牙根本原因远比我们想象的复杂。首先要明确磨牙到底是什么，医学上称为磨牙症。简单的说呢，就是睡觉的时候牙齿不自觉的紧咬或者磨动。磨牙常不常见？非常常见。资料显示3到5岁的孩子21%到48%都会磨牙，差不多每2到3个孩子里就有1个，也没有太明显的性别差异，男孩女孩都一样会磨牙。儿童磨牙的具体的病因呢还不明确，但是医学研究发现呢，它跟以下这几个原因关系很密切。首先呢是情绪和压力因素，孩子在幼儿园碰到的学习压力大，与同伴之间的矛盾或者家庭氛围紧张，或者白天玩得太疯了，睡前过于兴奋，都有可能诱发夜间的磨牙。第二呢，如果父母年轻时候也有磨牙史，那孩子磨牙的概率确实会比别人要高一点。第三呢，可能跟呼吸道有关系，比如说扁桃体和腺样体肥大、打鼾、响亮等等，都会导致孩子在睡眠中呼吸不通畅，身体会通过磨牙等方式来调整气道，保证呼吸。另外呢，有些孩子是牙齿咬合关系不协调，比如说牙齿排列不齐、咬合干扰等等，大脑会试图通过磨牙来调整咬合，可能会引发磨牙。讲到这家长们肯定会关心，那孩子磨牙到底要不要管？该怎么样解决才好呢？记好这4招。第一呢，如果孩子是偶尔磨牙，没有睡眠不安或者其他的一些症状呢，这些是正常的生理现象，完全不用干预，及时的清洁牙齿就好。第二呢，当孩子放松下来，这是最容易被忽视的一步。睡前给孩子一个放松的程序，睡前听听舒缓的音乐，洗个温水澡，读读书。平时多和孩子聊聊，问问他们有没有什么担心的事情。第三呢，给孩子调整饮食和作息，晚饭别让孩子吃太饱，7、8分饱就够了，少吃油腻不好消化的食物，避免肠胃的负担。第四，如果孩子磨牙很频繁，还伴随着牙齿的磨损明显或者和面部的疼痛这些症状，需要及时带孩子就医，由专业的医生来评估干预，比如佩戴磨牙垫或者口腔矫治器等等，减轻牙齿磨损和晨起的不适。这下你们就明白了吧？别忘了关注、加收藏、转发，您身边就多一个医生朋友。